闭上双眼不说话，真知道你在听，真怎么讲真想说。缓缓，真 emo 啦。小王子，你在干什么呢？你咋就 emo 了？这可是圆梦送的表白舞，简直太酷了，有没有被本王子帅到？舞好看，我也想学。学的话，那可不是白学的哦，要付出一点东西的。怎么还要东西啊？我要告诉粉粉小王子欺负我，小王子的粉粉一定会替我教训你的。好好好，我教你还不行吗？ Later。 果冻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爱就是用我唱反着你，特别的情话多说一点，像我就多看一眼，要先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果冻，我这还有一个动作教你。什么动作呀？